投资长今天贵买比大盘还强哦，而且元泰涨停缩势，智元也涨停哎，哇，投资长股票真的都很强哎。重点是我不只要给大家鱼吃，我给大家钓竿，我教大家怎么钓鱼。这些标股都有标股 DNA、标股基因哦，什么标股基因？它都有个闭塞方程式，不论是元泰还是东哥游艇，还是中沙。还是振华电，他们都有一个标股的模式，这个标股模式你一定没有学过，我今天独家的绝学，你今天一定要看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荣耀华尔街》，我是主持人露娜。今天是8月18日，台股开盘15,387点，中场收在15,396点，跌68点。美国公布七月零售销售停止成长，加上目标百货公布财报低于预期，又带动市场的悲观情绪。另外，联准会公布七月会议纪要，表示呢，目前通膨仍在过高的位置。不过指出未来可能某个时间点会放缓升息，但美股四大指数还是全数下跌。再看到台股大盘今天走低，但柜买已经连六天红 K 哦。明天大盘还有机会在季线之上吗？后续盘势解析我们交给经济日报选股冠军纪录保持者，同时也是全台湾 LINE、Telegram 粉丝人数最多、演讲讲座场场爆满、最受欢迎的分析师郭哲荣投资长。投资长好。Luna， 各位朋友大家好。大家好、啊。我好开心哦。今天是我这个月最开心的一天。哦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哎、欸、哲哲台湾五十今天少赚哎、欸哦。我不 care 啦，反正都赚300-400万，我根本不 care。这个不是我要的要点，我人生最大的开心是投资票，你可能跟我一起赚钱。我一直讲的，我已经财富自由，我希望是，哦，我能帮到你赚钱。虽然你第一次听你会觉得，哎、欸，这句话有点恶心，可是我真的最开心的就是投资票，你有赚到钱的快感。哦，我真的很希望，好不好？啊，这天今天是这个月最开心的一天，这个月每一天都蛮开心的，今天是最开心的一天，好不好？啊，你说来。好，那像是。投资长，那个联准会七月会议纪要出来，好像是利空哎、欸，所以今天台股下跌，投资长怎么看哦？哦，其实不会，你刚刚讲到了，他说加息会有加息的风险，好、嗯哦，会有风险嘛？可能经济会软着陆、硬着陆，所以接下来可能会放缓，这很重要。那回到我刚才说的，为什么今天是我这个月最开心的一天？因为我们好多股票好强哦，对啊，元泰啊，好多股票很强啊，没关系。露娜，你讲看看，真的很多股票很强，而且都卖在高点的哈。你说是，像是智元今天一度涨停，天域呢盘中是接近涨停哦，还有五购旺、励志表现也是很不错。嗯，重点是呢，元泰法说会后今天再创历史新高，涨停太厉害了。谢谢。我记得5月30日的时候，投资长就有在元泰高点漂亮出场过哦。是，好，那时候几乎就卖在最高点。哦、是，这一次又迈向涨停板之际。再卖第二次，对，两次获利都有30%、欸、嗯，还有一次是什么？长荣。长荣三次30%怎么样？333法则哦，三次30%，你的股票就迈向3倍，大概至少赚1倍多，好、哦，大概赚到1.2倍。这个投资表你去看一下，所以你去想想看，你要怎样分析师？三次哦，30%，你就可以赚到1倍以上的报酬。投资没有、啊，我要跟大家讲，今天哦，来来来，从昨天说讲选择权，说网友有说啊，投资长，我听不懂，听不懂也不是最重要的，因为我昨天有跟你讲，大盘很强，上柜指数怎么样？好、哦，大盘有点，昨天大盘哦是比较弱，有特地压盘势嘛，对不对？是，柜买比较强。对，我要跟着我刚才，我要跟着我刚才说法讲错，说柜买，昨天就讲到柜买哦比大盘强很多，有没有讲？有。贵买比大盘强很多，昨天这样讲，今天更明显，大盘是跌68点，收下影线。重点是，不论是66MA 还是60MA， 今天季线通通有手，季线有人设66天，有人设，有人设60天，通通有手。这个不叫多头，什么叫多头？那这样季线，我说过，很多人或很多技术派的人哦，不是要针对分析师或很多人做股票。哦，我不特别针对什么分析师啊，啊，因为我节目很多同业在看、哦，我没有想要让人家觉得我要攻击谁，好、哦，听清楚、嗯，好不好？可是你要选最红的分析师啊、哦，我等下请我助理来截个图给你看哦，哦你就知道，你加入我 LINE 以后，哦，
然后点进去看我人头像，上面有粉丝人数十几万人，全台湾我最多，我全台湾分析师里面我最多，不是我下台鞠躬，所以你要找到第一名的分析师。如果每次介绍我又臭又长的一个头衔，那不是开玩笑的。是，好，你去搜寻一下我郭总，你就知道我多红。好，那不是开玩笑的。好，我是全台湾 LINE 粉丝人最多，好，也是 Telegram 粉丝人最多 ，Telegram 粉丝人数最多 ，Telegram 就加这个 LINE 70%文章写在这边。100%文章写在 Telegram 就是好，我发讯息给你，你发讯息给我，你有问题问我，你用 Telegram 个人 LINE 可以，我发讯息给你，你也可以发讯息给我，可是很贵，因为我是全台湾 LINE 粉丝最多的 LINE 跟我 charge 费用啊，要一个月要30万，凶贵啊，这个免费 的，这个免费的，好，所以投资者，你去想想看，你要怎样的分析师？全台湾粉丝最多，我也是真金白银敢砸钱买台湾五十的唯一分析师。好，但是勇气没有用，如果勇气哦赔钱的那变成可笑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是，可是这不是我的重点，为什么？因为今天最开心是投资没有，你们赚钱了，好多人今天开始大赚特赚，昨天就慢慢累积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件事情，来来来，我们说上柜指数特别强啊，有上柜指数，你们看到上柜指数，大盘跟上柜是不同的世界，再看一下哦，大盘哦，你们知道大盘好不容易站上季线了，你可能就说季线有没有守？上柜直接告诉你，所以就线论线有这个缺点。上柜反而告诉你说，早就涨了，涨这一波段你没赚到，再涨这一波段，上柜就是有够强啊！股票多强？你自己看，像全世界可能大家都有元泰了。哦，元泰，泽泽，元泰怎么办？重点是我今天在元泰逢高上攻涨停的过程中，我出掉了。泽泽，你出掉了。我昨天就暗示你赚三成我就要走了，来，有看清楚，这是元泰，元泰挂在222哦，最高获利超过30%，22，我以前小时候啊坐过公车，好不好？22公车，好不好？22，请卖出8069元泰，挂在222元都可以获利出场，最高获利超过30%，元泰我进场至少一两次或加码过。这个是简讯会员，简讯会员最基本的会员，懂没有？通通怎样哦，都有发到这简讯哦，简讯会员，懂没有？我都讲得非常之清楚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看一下我的演讲人数，要出来臭屁一下，好不好？哦，每次稍微臭屁一下，来，欢迎比较全台湾粉丝人最多，我管对吧？哎，头长你在哪边？哎，头长你在哪边？头长你在哪边？头长你在哪边？这演讲场地这么大，有没有看到？先看到我人头，哦，这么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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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场地这么大，这么大，这么大，没有错，吓死大家！全台湾演讲人数最多、粉丝人最多的就是我 ，It's me。现在股票，哎，还没，对不起哦，啊，制作人你要尊重我一下，看一下，哈，连制作人都不知道我的照片多大，好好，对，还有，我夸对吧？夸不夸张？哇，还有，真的很夸张哦，还有，就这么大。夸不夸张？很夸张哎！有没有？就这么大，全部都是人啦、啊。今天人数最多，粉丝人最多的，我的股票为什么多？你就是看泽泽帅吗？当然不是啦！哦，长得再怎么帅，就算我是金城五，还是金城六，还是金城七，还是9×9，我股票哦，我是9×9的店长哦，文具店店长，我股票不涨，你们还是不会理我的。是股票飙了就帅，飙了就涨，涨了就帅，知道吗？哦，现在我就比较帅，好、哦，因为我今天的股票就是很强。869元泰除掉，这怎么办？说老实话，我今天除掉的时候，我有点懊悔，哦，因为我跟我们研究团队想说，我这次想要走一点啊，这投资涨赚30%够了啦，啊，今天喷出第一根，我觉得明天还会再先涨再说。哦、我在少，我可能少赚个，有可能少赚10%，好、哦，没关系 ，I don't care， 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让会员朋友们获利入袋才是我的重要使命。好，我就跟大家讲，获利入袋才重要使命，不是每一次我都运气这么好哦。我可以怎么样？卖在最低点，有没有啊？买在最低点80.5的附近，卖在最高点105元，不是每一次折折都可以运气这么好，所以没关系哦。虽然元泰如果再给我一次，我不会卖，并不是因为他今天早上涨停。而是我说个逻辑很简单哦哦，我因为我昨天我这个指令22，其实前天大前天我就下的指令啊，听懂吗？
哦，看他们没有 update 我最新的指令，算了，哦，有时候一忙，哦，可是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为什么？我还有标股，我还有标股，我还有标哥，我还有我要标哥这档标股，要唱一首哦，不是台中那个会把你那个削破块哦，会把你送入标，削破块那个标哥变水饺啊，就是卖水饺了，哦，好，哦，就是跟大家讲，好，哦，啊，哦，不是这个削破块的标哥，是我要标哥，我要高歌一首的标哥，好不好？好，哦，来，我先跟大家讲这一档股票。这一档，哎，欸，是长龙啊！我说我要标哥这档股票，对不起，不是长龙，我已经出掉了。我要说的是，等一下我讲我要标哥这档股票，重点是我要标哥这档股票跟元泰，哦，标哥哦，跟元泰跟东哥有关系哦，都是一个选股逻辑，听得懂吗？都是一个选股逻辑。等一下什么选股逻辑，等一下跟你讲好不好？我顺便教他选股逻辑哦。为什么会选上元泰？为什么东哥游艇也会喷出去？东哥游艇不是我的股票，我先讲清楚，只是都是同样的逻辑。你到时候知道，哎，欸，猜出来，因为我不要随便借盖个牌，然后到时候涨上去你就说我的，我们不屑做这种老头股的做法，好不好？来，哦，我不是这种人，好不好？来，那这个股票啊，哦，我要标哥，可以吗？我要标哥，可以吗？啊，哦，可以可以。希望你能喜欢。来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慢慢看，慢慢看。元泰今天涨上去的，是这折二，重点是之前最高多少钱？大概差不多219，这一次突破了220，突破以后整个涨上去。这上次这边219，恐怖的时候，那时候五月底的时候，那么你知道五月底的时候这边也卖几乎最高点，一卖下去就几乎下去了。对啊，你看哦，你刚好提醒我哈，哦，谢谢你哦。这是8月18号嘞，8月18号，今天卖在22元，卖向涨停板的时候，获利超过30%，先走再说。是上一次5月30号，不到一季，不到3个月之前，也是最高点的时候，在217元最高点附近，217.5元附近，通通获利出场。我应该请一个打鼓队哈，哦，因为很多人说哲哲你的桌子真的很可怜，哦，如果他是员工的话就要申请职业伤害了，哦，这跟大家讲。好，来，这个有没有看到也是获利？对，我知道，我两次，这个有没有造假？没有啊。为什么我刚刚给你看我演讲图，那这么多人会有一个普通会员都没有吗？说我不能造假，嗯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不想，我也不屑，我也没办法，这么多会员里面会一个会员都没有吗？一定有，一定有的嘛。是我又不是跟你摸不到等级会员的股票，所以 bravo涨停，好，涨停就算了。来来来来来，等一下，容我等一下告诉你，元泰跟东哥游艇两个股票，学起来哦的涨停的秘密是什么，好不好？涨停秘密8478，涨停秘密，好，哦，是什么？等一下学起来哦，学起来哈，哦，要不要学起来？要，哦，好，学起来，那跟大家讲，先等一下教大家，先瞄一下你的痒，好，慢慢来。啊，台股今天上柜指数翻红，比大盘，我看我最喜欢这种行情，大盘一跌跌那么多，哇，要跌100点啊，最后拉尾盘，可是大盘还是跌，结果上柜指数好像涨300点一样，这种行情你还看不出来是多头，除非什么，我们又不是猪头，看不出来吗？我不是要骂你啊，哦，你跟着我，你当然看得出来，好不好？我跟大家讲，好多股票好强好强，来，我们再看清楚。还有，我们再请我们的那个助那个特助人员哦，赶快传给我一些股票，哦，传给我那个就是之前的五购站哈，哦，不是五购站，五购站是以前的五购万呐，五购万，这次是五购万呐，好，哦，有没有看到五购万中心店77张哦，是，你看，欸，我觉得这个很故意哦。最后这是2:30的那个的成交量，对不对？2:30的，可你看哦，分时走势图，那么快对不？几张？最后一盘，1000张。哦，1000张。1000张，看到没？看到没？没骗你吗？有。他故意的，你知道吗？故意最后一盘给你拉起来1000张，啊，在不？故意最后一盘给你拉1000张，哦，这很夸张哦。来，最后一盘给你拉1000张，我帮你讲哦。所以你看一下。在这边最后一盘给你收64元整数关卡，而且买1000张，最后2:30再买77张，不是暗示你要发了吗？这个就是我们的什么？这个就是我们当初送给大家的免费的五购万的标股中心店，第一档就中心店，没有错吧？对，今天看起来要喷了哦，你不要到时候喷了，泽泽，你怎么没跟我讲？
我跟你讲，你自己懒得索取资料的，不关我的事情。有1000多通，虽然我现在索取资料人数没有像之前那么多啦。好，就像我最近不想办演讲，人数也是一样啦。虽然我办演讲人数应该是全台湾最多，这个我非常有自信。可是没有以前那一半就2000人，哦，2000人夸张，你知道吗？很恐怖，啊，你知道吗？哦，你知道吗？有些人那个，有些人去唱那种演唱会都不一定人那么多，你知道吗？哦，好，我还不是送票的那种，你懂不懂？哦，是跟大家讲，好来，对，哦，来来来，哦，所以你看那人很多，那现在办演讲应该人不会那么多啦，哈，哦，哈，而几百人、500、600人应该没问题啦。好，可是问题是办就没意思了。好，扯远的，我送资料都是动辄之前2000通以上，这一次变少还是有1300通啊，还是1300通啊？每个人不知道中心店吗？每个人都知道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五够旺，另外一档表现也是很亮眼诶，欸。哪一个？你说励志，励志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也是很励志的哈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慢慢的跟大家讲这些股票，来来，你们知道中心电跟励志第二档股票6719哦。你看介绍的时候，哎，我们少讲励志，少讲的中心电，因为中心电拉尾盘，也不能怪露娜。中励志有没有？励志哎，都这样，怎么看起来还好？哎，这个买了以后直接一根涨停板呢，是不是？推荐以后直接一根涨停板的，这怎么不怎么样？啊，你不要觉得不怎么样，很强呢，好不好？中心电现行也强，有高档强的股票，也有低档强的股票。我的股票就是强，有没有过万？有过万。你们会觉得不可思议，就是为什么哲哲每一次送资料都送在一个起涨点？对，为什么？这就跟为什么哲哲不可思议的可以参加经济日报选股比赛，一季又一季突破记录，懂没有？如果哪个分析师跟我说，选股记录保持人是他不是我，我在胡扯，哦，最高趴数的是他不是我，我直接下台鞠躬，没有人敢讲这种话。你要选第一名，就像一样，我丢了4000万一样，真金白银，台湾50，只有我有这个勇气。那时候大家笑我，我说你赶快趁我赔钱的时候进场，不要到时候涨上去你又说我吃你豆腐。嗯，有没有？很多人说哇，哲哲高档会员高档买进，哲哲低档买，欸，我就证明给你看，很多人是现在低档的时候14000的时候跟我一起进场啊。对啊，只是我买的是台湾50，他们买的是更标的标股。难道我要记住他们吗？他们现在赚更多啊，不需要。啊，其实这每个人都是你自己的 choice， 是，都是你的选择，你懂不懂？不怪不了任何人。很多人在怎么样讲我，我还是在，这个都没办法。你嫉妒我也好，我要告诉你，我比任何人都努力。哦，你去露娜就知道，我每天做我不知道多少事情。哦，每天讲话都是啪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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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啪，很忙很忙很忙，每天都很忙，非常忙。哦，处理事情。我早上我们开会的时候，开制作人会议的时候，我说那个九点四十的时候，我说我已经开了四个会了，哦，对不对？哦，那时候不是已经跟你讲了吗？啊，开了四个会，然后后面还有选股会议，要开第五个会议。好，哦，那时候我就讲了嘛，有印象吗？然后中午还要开会啊，是吧？中午还要再开会，好，还在开那个福利社的会议。哦，福利社我花最多时间，我华尔街我反而觉得比较好准备。可华尔好，可是华尔街的点阅率反而比较高，哦，大家很喜欢看我在扯来扯去的。啊，好，跟大家讲哈，不过这虽然扯来扯去，可是我没有胡扯啊，哦，我是讲真的啊，哦，先跟大家讲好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慢慢来跟大家讲。如果你到时候要提醒我，剩几分钟不到的时候。你看到我们那个选手举牌，因为我们公司的摄影棚很大，我们还有那个像赛车女郎一样，欸，剩几分钟，我看到赛车女郎剩几分钟的时候，哦，好，哦，那个几分钟牌拿出来给我一下，好，赶快快哈，哦，啊，剩几分钟的时候你再提醒我，哦，叫他们一下，剩3分钟牌，好，哦，来来来，哦，我说倒数3分钟啊，哦，倒数2分钟，看到这张牌的时候，露娜你再提醒我一下，哦，好，谢谢您啊，哦，再提醒我一下，要教他们下一档。我要飙哥有什么特征？他跟东哥游艇，他跟什么？元泰都有基，都有飙股基因，飙股 DNA 的原则是什么？等一下跟大家讲好不好？剩最后3分钟，让我们紧张一点好不好？3分钟慢慢跟你讲，讲完又，因为我要讲为什么？我不要到时候我突然出现一档股票，然后你突然说，我说我要飙哥，这是我的，那你就说我在胡扯。不需要啊，我也不能跟你讲那么清楚啊。投信买超几张哇，那个我也怕你都说踩得出来，好不好？先跟大家讲，那我们来看啊，8114的振华电有买哦，振华电也是看起来要喷出去的感觉哦，好不好？看起来要喷出去的感觉哦。嗯，振华电也记起来好不好？也是有那种就是要飙股的一个基因，好不好？好，哦，马上跟大家讲飙股基因，好不好？好，振华电，马上跟你讲，哇，全部都有，你们不相信是不是？你们不相信没关系。来来，慢慢的跟你讲，做笔记，都有标股基因，你会去用我的逻辑去选股啊，这个
你交易真的很多。我不是纯粹的，我不是特别攻击谁。哦，我要讲一件事，我不会特别攻击谁，只是我要告诉你，我跟别人差别，不会纯粹的技术分析。哇，我这样缺口，我这样季线，然后我这样季线我翻多，这都很简单。可是实务上，这很容易被扒来扒去。我要跟你讲实在话，哦，我用一个选股冠军纪录保持者跟你讲的还不简单吗？你所有看到所有技术分析，都要经过实战的挑战，而我是经过实战挑战的男人，不论是选股比赛，还是真金白银的砸钱，我就是通过的男人。对，好。不然讲个话吧。好，有什么问题问我？好，那想问投资长，就是元泰的法说会啊，他说下半年消费市场疲弱，可是今年的出货量会比去年还要好哦。嗯，那元泰还有机会再涨更多根？当然啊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广告好不好？来，好好好，来看一下声音，来，你们看一下。哎呦哎呦，按掉了，没关系，再一次。啊，变色，这个变色。In the future, BMW customers may change the color of their car with the push of a button. 以后只能跟什么？没有，这一直变。哇，很厉害！以后只能一直变，一直变，一直变。哦，这同一台车哦。以后只能跟元泰合作，你觉得呢？哦，还有没有想象空间？有。啊，等到 EPS 出现了，不好意思，那不是跟长荣、阳明一样，拜拜了。所以有 EPS 的时候，这几年大家学到最大的教训。包含我一再一再验证，等到 EPS 出现的时候，来不及了吗？股价不是来不及，就是陌生段了。oh. 哦，你懂不懂？股价不是来不及，陌生段。好，那我们来顺便来看这些东西。所以，哎，这个让他看 ，Luna， 你不要那么快哈、哦，我慢慢来。我们到最后再跟你讲元泰的秘密，元泰的标股 DNA， 标股基因是什么？跟东哥游艇这种标股 DNA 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这种股票都有一些特征，你们注意看哦。我先跟你讲一个东西哦，他们前波有高点，前波有高点就是有一样的标股 DNA 吗？就是有标股基因吗？再看清楚哦，前波都有高点，准备创新高，有没有？没错吧？对，好，学起来了、哦，学起来了、哦，有学起来了、哦。先讲提示一，等下提示二合在一起就知道了，慢慢听。我要先臭屁来，好，3035的智元哦，我看网友说，网友 PT 网友，哲哲你不要震。那个 IC 设计哦，有我这次不追一阵子，一阵子网友开始讲啊，这次你以前有什么股票啊？这次你以前有股国际啊？你以前有友达？他没有讲过我友达赚100%过啦。我赚100倍，赚1倍哦。就像你盖减元泰，我还忘记我赚30%。讲的好像我是选股记录倒数记录保持者一样。对，你懂不懂？我都忘记了，然后嘞，那就那看一看，同业。都同业，一直重复的字眼都同业啊，同业分析师做什么？我、哦、没有办法，因为我太红，他只想攻击我。可是攻击我是不能，他们还是知道现在不知道攻击我还是不能改变任何的东西啊、哦、啊！为什么每天要强调这东西？因为每天我这边攻击烦了，要攻击我要拿号码牌，不夸张，每一天每一个月都至少有十几个人攻击我。我要强调一件事，只要攻击哲哲，你们都问他一个问题：为什么你不像哲哲一样参加选股比赛，不就好了？嗯，你可以突破他记录，你在大声呛声啊！我要突破郭总188%，欢迎来挑战。第二个，你不挑战还没关系，都已经第三番公正比赛，你不挑战有什么关系？那我也不知道说什么。那你可以像哲哲一样，真金白银砸钱买台湾50，做多买台湾50，做空买台湾50反一，是不是可以？可以。都做不到的事情，你要挑战，你要攻击人家，不觉得好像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吗？没有意义吗？我都祝大家各个同业分析师大家赚大钱，我真的真心祝福。真的真的好不好、哦、因为看我的节目的人很多，你要选就选第一名分析师，而我选股绩效很常第一名。对啊，可是我更常的是什么你知道吗？我更厉害的第一名是勇气跟毅力，勇气跟毅力。同学们要记得一件事，我也奉告各位，我很努力，我国总是很努力过生活，不是嘴巴说而已。我们来看清楚志远，我有没有凌晨12点的时候写文章？ Luna 有印象吧？这是凌晨然后12点多写文章。好，来我们看清楚哦、有投资长很常在半夜的时候发一些独家的消息，独家消息嘛，那好，你看啊、哦，8月15号这边没写时间，哎呦，12点26分，你们看到0:26，你们看到这篇文章大概10,000多人看哦、不多，也虽然跟一般人比算很多，10.3K 就是10,000多人看，这边是人数哦，是全台湾 Telegram 粉丝最多的，最有下滑，之前50,000多人，最有下滑。好、哦，可是不在乎，因为还是第一名。8月15号，这也是为什么行情会涨，因为很多人被洗出场了，
不相信台股了，所以台股是半信半疑中，当然成长。这时候台股最强的会是之前跌最凶的电子股，有看到跌越凶越反弹，尤其是 IC 设计、智元、今天发哥，哎呦，很多人骂我，干嘛去挣智元？你怎么不觉得是台智元来挣我？哦，没有跟台智元没关系，开玩笑，跟他不熟哦，不认识哦，人家不过人家很认真哦，很认真的艺人来，好、哦，只剩三分钟哦，这么快啊？联发科今天也不错，重点是台智元，台智元来有没有？对啊，今天一度涨停，是一度涨停嘛？所以我今天股票很强嘛，是不是？对、啊，我今天股票真的很强。还有1560中沙哦，有没有？之前有讲过，现在讲这个也有机会创新高，这个有机会创新高，这个也是标股 DNA。你回去自己看我讲的股票。你就知道我在说什么，你就知道我说什么，记清楚啊！最后只剩三分钟，我马上告诉你什么叫标股 DNA， 好不好？好，我每天都让大家学到功夫。来，这个叫做实战派，所有技术分析都不会像我这样实战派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可以从选股冠军产生记录的分析师啊，而且我是可以自己砸钱，然后你在笑我为什么赔那么多钱啊？现在反正转眼间赚几百万的分析师啊，好、啊，这、哦、就是这样子啊。好，来，我们来跟你讲，快一点来跟你讲一件事。来，这个元泰在这边。我们把五月底六月初，这是六月，这个黑色这个边是六月，这地方有没有有一个咖啡色，这咖啡是六月份，这六月有没有？就有点咖啡色，不是咖啡，叫灰色。灰色。我们在灰色地带这边，有没有？这写五月三十一号，有没有？有。五月三十一号，2020年五月三十一号，有没有？五月三十一号。哦，六月一号这边，六月一号，2022年六月一号，这写六月一号，有没有看到？没关系，我这里画一条线，有没有看到？画条比较粗的线，如果还不行的话，那么我把这条线变更粗一点，够粗了吧？这条线红色线，这边在这边是附近把它创新高，为什么挖这条线？来来来来，标股 DNA， 来来来，台股在这边，来看清楚啊、哦，这是大盘哦。好，六月一号的时候是不是要创新高？哦，对，我们学的东西。但之后因为 CPI 就下跌。哎、欸，对对对，我没有跟你那个讲这个部分，你居然学会了。在六月一号的时候，有没有？是六月一号，这边画十字线，这边台股在六月一号的时候本来创新高，因为公布 CPI 下滑，而且我们福利社是第一个公布的，比所有财经节目还厉害。我有另外一个频道叫疯狂股市福利社，你也要订阅。六月一号的时候，台股在这边，记起来，这是最重要的一段，台股本来创新高，所以很多股票跟着要创新高。可是那他是率先所有的族群，率先所有的股票，我一马当先。那时候元泰是不是这样子？对，没有错吧？六月一号这边是一马当先，本来创新高了没有？有哦，隔没多久正创新高，可是因为大盘是杀下来了，在六月一号大盘杀下来，它不敌大盘的一个残酷事实，它不得不杀下来，所以它是因为被大盘拖累才杀下来。等到大盘打底部打底的，是不是第一个会喷出去是元泰？我当初是不是这样逻辑告诉你？有没有讲？有，我说元泰是之前本来就要喷出去的股票，要不是大盘弱，它早要喷出去的。所以我现在用日期来告诉你，我画个十字，有没有看到？大盘在六月一号的时候，有没有台股本来要创新高，元泰要领先台股更要创新高，本来一看要创新高，可大盘因为杀下去这一段的，元泰不得不杀下去了。等到大盘止稳的时候，它本来就会率先创新高。Bingo， 你不相信？来看东哥游艇，本来是在六月一号创新高，对，很像吧？要不是因为大盘它早就创新高杀下去了，所以它现在领先大盘创新高，有没有看到？我看到不？学到没？有。1560东沙在六月一号有没有？这边有没有？也是要创新高，有在杀上去的，可是它还多拉一段哦。大盘那时候已经下去了哦，大盘已经下去，它要不大盘的关系，它早就创新高，结果被大盘害到，所以现在再一次创新高也没关系，我多送你一档股票，这是有 DNA 的，你懂吗？所以这些股票都学到有没有？振华电在这边有没有？也是六月初有没有再创新高？要不大盘它早就杀下去，所以现在再创一次新高也是正常。所以最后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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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命运的交响曲响起来，我要标哥一样的怎么样？标股 DNA 一样，标股基因，在六月初它本来就要创新高，因为大盘不好。我没有常常盖牌哦，因为大盘不好，上次盖牌叫什么？美容盛品、精华也创新高啦，哦，因为大盘不好，它
反而我要不要哥被拉回了，可是拉回是美丽的错误。我达达的美题是个美丽的错误。达达马题哦，达达，我想美题哦，什么东西啊？达达马，达达讲话就大舌头。达达的马题是美丽的错误。我不是归人，只是过客。我要不要哥绝对不会成为你生命的过客，他会成为你生命中的代表作之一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也欢迎来电洽询0800668085，你想要知道吗？我要不要哥这种股票吗？要不要知道？有没有知道？欢迎来电洽询0800668085 0800668085，你赶快来问我，赶快来看画面，赶快来获取，赶快来跟我参加这个行列，赶快来跟我们第一时间进场。我要飙哥，不然你会后悔哦。不论对或错，一切一切我都预告在前面哦。我说你会后悔哦。预祝大家能够赚大钱，谢贵。欢迎帮我们影片留言按赞。想要知道我要飙哥这档股票吗？可以拨打我们专线0800668085，0800668085，我们等你哦，拜拜。观众朋友注意哦，最近诈骗盛行哦，我只有三个官方账号，除此之外都不是哦。LINE 小鼠 S178， Telegram 官方频道小鼠 A178178， Telegram 私人账号小鼠 S178178。注意哦，我没有什么前面是 Z 的账号或者后面是 A 的账号，这些通通是假冒，这是三个账号，谢谢。如果觉得我们影片很有趣的，觉得有深度的，还蛮准确的，欢迎按赞我们的影片，订阅我们的影片，按小铃铛，记得按全部接收，还要加我们的 LINE 以及加我们的 Telegram， 我们的 LINE 跟 Telegram 都是全台湾最大的一个财经频道哦，谢谢各位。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